哎，来哥，咋的了？俩碳刷好像都不好使。这咋的？全是碳刷啊？它突突的，突突响，看看啊！哎呦我操，这盖儿拧不动了。那有个豁了没拧出来。哦呀，盖儿裂了呀！是专业家伙啊，专业破坏吧。哎呦，找个盖儿，这个。这一会儿再试，这也是碳刷是吧？这简单，就得意这活儿，都不用量。来，这俩都试试。轴承还是有点